早啊，新闻来了。今天是2023年7月31日，星期一，农历6月14。首先进入要闻。习近平8·1前夕视察西部战区空军时强调，加快提高部队现代化水平，坚决完成党和人民赋予的各项任务，向全体人民解放军指战员、武警部队官兵、军队文职人员、民兵预备役人员致以节日祝贺。中国共产党军事工作重要文献选编近日在全国发行。这部重要文献集收录中国共产党自1921年7月成立至2022年10月20大召开期间关于军事工作的重要文献，共119篇。国家统计局30日发布的数据显示，上半年全国规模以上文化及相关产业企业实现营业收入59357亿元，同比增长 7.3%。下面是一组成都大运会的消息。30日，成都大运会迎来第2个比赛日，中国代表团在射击、射箭、武术等项目中表现出色，取得9枚金牌。目前，中国代表团以13金、4银、3铜暂列金牌榜和奖牌榜的首位。在武术项目女子男拳比赛中，中国澳门选手黄心妍以 9.643 分夺得金牌。这也是中国澳门代表团在本届大运会上获得的首枚金牌。下面是一组资讯。中央宣传部、应急管理部30日联合发布2023年最美应急管理工作者先进事迹。李孝忠、杨炳等11名个人和中国救援队等2个集体获得2023年最美应急管理工作者称号。30日，2023年世界游泳锦标赛，由徐嘉余、秦海洋、王长浩和潘展乐组成的中国队赢得男子4×100米混合泳接力银牌，这是中国男子混合泳接力在世锦赛创造的最好成绩。本届世锦赛落下帷幕，中国队以20金、8银、12铜名列金牌榜第1，奖牌榜第2。国家防总于30日针对北京、天津、河北、山西、河南等省份启动防汛2级应急响应。30日，水利部信息中心升级发布洪水橙色预警，预计7月31日至8月1日，海河流域部分地区仍将有大到暴雨。30日，山西省就代县京城矿业矿工死亡瞒报事件发布通报，经查明，自2003年8月成立至2022年发生9·1滑塌事故前，京城矿业先后瞒报生产安全事故40起，死亡矿工43人，16名涉嫌严重违纪违法的公职人员被调查。俄罗斯国防部发布声明称，当地时间30日凌晨，乌克兰试图通过无人机对莫斯科市目标实施袭击，俄方挫败了这一行动，乌克兰方面对此没有回应。据巴媒报道，当地时间30日，巴基斯坦开伯尔普什图省一政党集会上发生爆炸，已造成44人死亡。接下来是服务信息。中央气象台30日18时继续发布暴雨红色预警，预计30日20时至31日20时，河北大部、北京、天津、山西中北部等地有大到暴雨。其中，山西东北部、河北中部、北京中南部等地部分地区有大暴雨，河北中部沿山地区、北京西南部等地部分地区特大暴雨，内蒙古中部偏南地区、河南北部、山东西北部和南部、广西南部沿海、海南岛西部、云南西部、四川南部、新疆东北部等地有分散性大雨或暴雨。感谢关注央视新闻。更多资讯可以下载央视新闻客户端，我们明天早上见。